厘米道路，大概今年年底应该预计就要开辟了，这个先做说明。那至于要不要把道路都市计划变更更宽，那一来是道路拓都市计划宽度变宽，我就是要花更多钱去办征收。但是呢，有另外一种可以达到效果，刚刚我们邵科长跟简报就有提到，是我用退缩的方式把路留出来，那这个是比较没有征收，没有民脂民膏钱去征收的问题啦，这个是两种不同的方法，但是可以达到类似的效果。那开路大概是说明到这里。那至于刚刚有提到，就是1500户收价或议员所提示，为什么不是1200，800，为什么是1500？那我跟各位报告，都市计划的变更，都市发展局向来只有提案权，我们没有决策权，最后决策还是在独立机构都市都委会来，只有他能有权利来做决策，我们也要尊重他的指示来最后结论来办理。那各位的意见，其实大家集中这些意见，其实我们4月2号专案小组，各位也可以去表达意见。那委员提问，我们也要做适度的回答，那让委员来做最后的决定哈。那这边你们什么补充？好，那接下来因为时间在这样，我再开放最后三个问题。好，两个六个问题，对不起，最后六个问题，那我们就大概就会，因为现在已经是9:10几分了哈。好，那最后六个问题，抱歉，来。